这是你家果丹皮吗？给我尝尝，圆的，脆脆的。你这不是冰糖葫芦吗？哎，我们家果丹皮啊，超大一张的，你可以手撕着吃，可以手撕成片片啊，卷成山楂卷吃。老式制作工艺，零添加零淀粉。你是不是还没吃过呢？没有。我给你一大张，带回家尝尝。